大家好，我是洛洛，今天继续给大家讲黑镜系列黑镜卡里斯特号。影片开始，故事发生在一架宇宙飞船上，像超级英雄类电影一样，男主带领大家打败大坏蛋，被各种称赞，然后一起庆祝。可画面一转，男主其实是名程序员，而影片开始的那一幕是男主研发的一款游戏。尽管男主也是公司合伙人之一，但存在感极低，也不受人尊敬。于是在创作这款游戏时，给自己留了一个私人区域，这个区域没有联网，只受男主控制。可以说男主是这里的上帝，他将所有得罪过他的人通过复制 DNA 创造了这些人的数码版，上传到游戏中，然后就可以对着他们为所欲为做任何事。这天女主来这家公司上班，她特别崇拜男主，男主第一次感觉有人对自己这么热情，很开心。可黑妹告诉女主，别对男主太好，他会盯着你看。听了这句话后，女主确实对男主冷淡了很多。被冷落后的男主有了个大胆的想法，他将女主用过的咖啡盖带回了家，也通过上面的 DNA 制造了女主的数码版，上传到了游戏中。女主在宇宙飞船上醒来，看到飞船上的人都是办公室的同事，有些不知所措。同事们告诉女主，这是男主的飞船，而且永远无法离开，只能听从男主的命令，因为你并不是你，只是真实的你的复制品。女主不相信，觉得这一定是梦，要离开。这时男主来到了飞船上，女主很生气，不服从男主的命令，结果男主把她的脸变没了。女主不能呼吸，很难受，但也不会死，因为根本没有身体，这一切都是代码组成的，只有痛苦和感受是真实的。女主只好暂时妥协了，然后男主带着女主一群人去打怪兽，怪兽突然出现，女主被吓了一跳。可这时男主的外界接收器响了，原来是他订的披萨到了，男主只好暂停游戏去取外卖。怪兽和坏人也都在等男主回来，看来这一切也都是假的，大家都在陪男主演戏。同事们告诉女主，这里有很多这样的怪物，都是因为没有服从男主的命令被变成这样的。之后男主毫无疑问地打败了怪兽，开始庆祝。庆祝方式是亲吻在场的所有女性，当亲到女主时被打了一巴掌，不过男主暂时没有惩罚她，之后退出了游戏。女主想离开这里，如果能联网就可以通知现实中的人清除恶意代码，这样男主的宇宙就不存在了。女主先黑掉了游戏系统，但这样也只能发一条邀请玩游戏的消息给现实世界。于是她发消息给现实中的自己，邀请她加入游戏，备注称有人被困在游戏里了。可现实中的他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还告诉了男主，男主则说是垃圾信息，搪塞了过去。然后男主赶紧来到了游戏中，女主承认是自己做的，男主要惩罚他，结果黑妹来求情，被男主变成了怪物。经历这件事后，女主很崩溃。突然女主看到宇宙中有虫洞，这是游戏升级才会出现的，如果升级的话肯定是联网的，那么他们飞到虫洞中撞到防火墙，就会被当成恶意代码删除，他们也将不复存在，比起无限的折磨，死亡更是解脱。但是有一个问题，只有男主进入游戏时才能启动飞船，才能飞向虫洞，所以要男主进入游戏还不被发现，只有一个方式，就是暂停游戏这种情况。可如何让男主暂停游戏呢？这就必须有现实中的人帮他们。于是在男主再次进入游戏时，女主很殷勤地要求和男主单独去执行任务，到了任务地点后故意脱衣服洗澡，引诱男主下水，这样其他人就能拿到唯一和外界联系的接收器，通过接收器就能连上互联网了，再通过女主给的账号找到了女主的私密照片，然后发给现实中的女主，威胁她按照说的去办，不然就曝光照片，联系完后再将接收器放回原位。现实中的女主赶紧翻墙来到了男主家，给男主订了披萨，并让外卖员拖住男主，然后将男主放在冰箱里的所有人的 DNA 拿走，这样的话如果所有人消失了，男主也没有 DNA 去复制了。而飞船这边趁男主暂停游戏，赶紧开着飞船驶向虫洞，当男主回来后发现情况不对，于是赶紧去追他们，因为飞船是游戏登录和退出的地点，如果男主不在飞船上只能暂停游戏，没办法退出游戏，所以他们也能开动飞船，男主也没法阻止，气急败坏的男主只好拼命狂追。
过程很惊险，但在虫洞消失前一刻，飞船还是冲了进去。不过他们并没有消失，而是来到了云端，开始探索着代码组成的无限宇宙。而男主创造的那片宇宙被当成恶意代码清除了，男主的意识也永远被困在了里面。故事就到这里，男主在现实中遭受白眼和嘲笑，于是来到游戏中肆意发泄，折磨他人。对应我们的现实生活，很多人也会去网络上发泄，网络好像是人们的保护色，因为无论在网上说什么做什么，在现实生活中并不会受到影响。可是你知道吗？有时候你说的话会变成箭，飞到某个地方，可能会狠狠插入某人的心脏。就像男主一样，是现实中的受害者，也是网络中的施暴者，这一切好像是个恶性循环。可如果从一开始每个人都友好一些，会是怎样呢？好啦，今天就讲到这里，喜欢记得关注，获取第一时间更新哦。